锵锵三人行，大家好。哎呀，广美还跟咱们在一块儿啊，何导。嗯，何导怎么舍得走呢？对对对，而且何导将来可以找广美拍戏吗？可以啊，嗯，又来了。那个广美拍戏能脱啊？真的真的，你看你眼睛瞪大，不但能脱还能打。对对对对，还能跳舞，还能跳舞，没错。准备 PK， 哎，这武林大会真是要 PK 吗？每一期都要 PK 的呀。你说你最怕 PK？我很怕 PK， 因为 PK 呢，所谓的 PK 就是你在没有任何的准备的情况之下，他随机的放其他人跳的音乐，你就要呈现出来。我今天我想讲一个什么事儿啊？我跟你说，也是 PK 对决，但是我讲的是一种中国挺有意思的现象，贪官和审讯员，或者说和纪委之间的这个对决。对决，你知道，我先给你讲，就是最近安徽前啊。省副省级的干部，副省委副书记王昭耀，王昭耀没给判死刑啊，1000多万呢。然后你知道人现在说观察这王昭耀变成一什么干部啊？整天趴在铁窗前呐，独自默默流眼泪啊，回顾这个酸甜苦辣。你知道他是什么问题？查明的也许就100多万，他是80%是他竹筒倒豆子，自己哇啦哇啦就交代，他们有人说那审讯员上厕所他都不让去，这哈家伙，我要 说完呢，又200万在哪儿？没错，他是你这安徽省，就是说还有一个前副省长叫王怀种的嘛，王怀忠，王怀忠那个给判了个死，然后人家法已经枪毙了是吧？执行了已经，对，执行，人家法官就分析，他这个王昭耀的数额比王怀忠还大，但是呢，王怀忠拒不认罪，这个王昭耀是。主动交代。哎，你说他这心理哈，怎么就一进去就有这么大的转变？你都因为这些人都是那种做的时候他应该想到。嗯嗯嗯，对，你看哈，我听人家说这个有几种，听说有的就是一进去那就怂了，多大的官儿，什么省级，这一双规啊，一什么就怂了。你知道这个王昭耀，我才学会一词儿，你知道吗？在安徽啊。跟在别的省不一样，别的省啊就说给双规了嘛，或者什么，在安徽讲什么去炮房了，不是炮院，哎呀，对不起，是炮院，他因为他那个纪委是什么地方？他纪委啊在合肥，是解放军的一个炮兵学院里头的一个招待所里归的这个，所以说合肥乃至于安徽都知道，一说去炮院就知道你是给归了。那炮院里有炮房吗？很关心这个问题啊！你看人广美不好意思了，就是不是说是去打炮，是去双规的地方。对，就是说，然后这个王昭耀呢，就是说我之所以这样，他归结为全是金钱和女人。我就说这个心理防线，你知道怎么崩溃？这个有学问。我那天听他们几个人，反正跟这个比较近的人就跟我讲，各种人表现不同。有的呢大干部一进去就完了哈、啊、傻了就。还有的是什么呢？打个电话不用别的，让你给你小孩打个电话说两句话，然后把电话一放，你以后还想跟你小孩说话吗？一下就全招了，这男人这父亲呢一下就崩溃了，就全说了。还有一种你知道吗？像是这种我听他们讲啊，还一女的，哎呦，一个女会计。你知道这个女会计，他们说往往发现啊，女的还狠，就是说扛得住，女的扛得住。就后来他们在检讨一个事儿，就我听说的啊，说一个女会计大概也是1000多万，这个钱到哪儿去了？一直就审这个女会计，好家伙，审到最后啊，这个审讯员啊都怕了这女的了，说你老瞎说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今天说钱在山东呢，哗啦啦这专案组就得到山东找这个钱呢。没有，说是没有，到底在哪儿？我在我们家马桶里，好就跑他们家马桶，打开水箱，说里边没有啊，说那就在马桶底下，就我把那个1000多万的都封在水泥地上了，咣咣咣又把楼板给打了，没有啊，所以到最后就怕他说，致死这女的也没说，这都佩服啊，佩服吧？但是你说是为什么呢？这心理承受能力，我始终认为女的比男的大。不，那为什么？我觉得跟性别还是有关系的。其实男的招的还是多。对，因为什么呢？我也有一朋友，他也做过预审，
他们确实有一套办法，这中纪委这些作为预审的，他那个他首先要了解你这个贪官，你成长的历史，你哪年上的党校，你的同学，你的什么，就把你的那个情感关系那些东西他都摸得很清楚，然后呢一点一点给你扔。那一般人在那职业的预审员到那儿就基本都歇菜，没错。你像他们就我刚才就说为什么呢，就是说人家有人就后来支招啊，就说啊你们这个思路可能有问题，为什么这个女的老不招呢，她可能四五十岁的年纪，多半在外边养了个小白脸，你知道吗，女人反倒可以这样，就是说她爱上一个人，她没准就把钱给这个小白脸了，但是呢他最后可能在马桶里，但是在那小白脸手里，对，他可能觉得自己怎么着是个死，我觉得他就绝不能出卖那个人。哎，我觉得你们想太多了，我不晓得，因为你们的格局太大了，又贪污什么上千万，那我们没有办法。但是我给你举个很小的例子，就是我跟我哥小时候两个打架，因为我们两个差两岁，一天到晚闯祸，闯完祸之后呢，因为我爸因为工作离家远，所以我妈妈就要身兼数职啊，所以他有时候没办法，气急了就得打。一打呢，我们两个人在那边，一开始我们两个打，啪啪啪啪打两下之后，我哥就求饶了，立马求饶，那妈妈呀又不敢了，对不起了，因为我知道呢，就说两人都犯错，那我哥那种扮可爱的那种能力，就是完全就是招，因为我不打妹妹了，就是说我妈就是那种一下子被他逗笑了，就不打了，我哥就很开心的就走了。但你肯定就我在那边一个人，打你打死我好了，就是。就是其实我知道我心里也觉得说我犯错了，但是我又不愿意，我就不认，就对，就不愿意说。你看那有的老公拿那个老婆没办法，就说这老婆找打，就是这个女，你知道，你为什么反而男的说我打你啊，这男的不敢动了，反而是老婆，这老公说我打你啊，你打这弄得没。我还知道一个事儿也是跟这有关系，有一贪官哈，这个有一贪官呢，原来没想动他，说因为不知道他是不是贪官，就是情报不清楚，对吧？证据吧，但是也有人揭发，那就说先把他老婆收进来，先供一供老婆，老婆如果招了呢，再动他，这样呢，外面觉着不会有那么大的动静，是吧？对对对对，影响不会那么大。老婆进来呢，什么都没说，出去了，哎，说呢，那把他叫进来问两句，啊，就算咱们也把这工作做了，啊，万一这个。人家要问起来，我们这所有的过程都走完了，把这男的一叫进来全招，前面老婆一直挺着，天哪，其实他挺住就没事了，当时那边所有的人都放弃了，就是认为他老婆这就是太漂亮了，就是弄得你完全没办法，没有漏洞。哎呦，所以很多人就说女人如果心一横的话呢，这心一横她真的决定要做什么事情的话，你真的是拿她没辙，她不说就不说，你杀了她还不说。你像我想起谁啊，我想起那个杨开慧啊，我觉得杨开慧啊，那他真是痴爱啊，就是这种奉献精神，就是哎，将爱情进行到底，真当年就你们那边的那个军阀何健嘛，抓杨开慧其实不是要杀他呀，就是让他跟毛主席脱离关系啊，你讲老实话，其实那个时候毛主席也跟贺子珍在一起了，杨开慧誓死不从啊，就是就不，最后我最近看到一些东西啊，死的那叫惨呐、啊！你知道这压着杨开慧，壮烈牺牲嘛，咱叫走过长沙街头到长沙郊外，鞋跪筷子手什么刽子手的把他鞋脱了，因为他们迷信，怕那个说穿着鞋死的人呐、啊、魂儿会追他们，就杨开慧是光着脚，身上的外衣冬天呢就给那帮贪财的给掳去了，然后放枪，这帮人就回去吃饭。过来有个人又回来跟他说没打死，要回去补枪。他们回去的时候，开会，那就痛苦疼的，就是两个手就是抠在这个冻硬的这个土地里，就这么补枪，这么着牺牲的。其实你看很多的女性，实际上好，你比如什么，那个秋瑾啊，还有这个刘胡兰啊，什么这个包括渣子洞里的江姐呀、啊，其实你看这些女性形象，她们是真是关键时候能挺住的。对，男的有时候在关键时候就不行了。没错，所以啊，男的通常在关键时候就特别挺不住了。哎呀，对，这话说的含义很丰富，这个、可能而且广美这一生中好像对这方面体会尤深。我还好，我是看了许多事情，就是我一女朋友吧，就是属于那种特别有。
怎么讲啊，特别有义，讲我们台湾叫讲义气的，仗义，很仗义的那种女孩子，就我特别喜欢她。然后呢，她也就是怎么讲，大情大性一点，交往的人呢都比较复杂一点。那可能就是之前几年前交了一个男朋友，就是刻骨铭心的那种男朋友。不晓得为什么这刻骨铭心的男朋友呢，就是黑白两道都得罪了，就是基本上在台湾混不下去了。你怎么办？两个人就亡命鸳鸯，就真的是到处走天涯，真的是欧洲美国到处去，最后呢沦落到一个东南亚的小岛，就等于两个人就躲在那儿过日子，语言不通，过日子很痛苦的呀。但是那个女孩子就是家人也不要了，朋友也不要了，什么都不要，钱也不要，因为钱全部都财产什么都被冻结了，通通没关系没关系，就什么样日子都跟他过没关系。就后来过了几年，两个人也后来慢慢慢慢把日子也都过得差不多，就是已经开始，那女孩又开始做，女孩子很厉害的，做生意啊什么，又赚了钱，又照顾男朋友。就过了几年之后呢，那女朋友，那女孩的另外一个女朋友出事儿了，又去投奔他们了啊。这一投奔呢，关键时刻到了，这个男朋友呢又跟这个去投奔他的那个女朋友又好上了，一脚把女朋友给踹开了啊！这就是男人干的事儿啊！是，就在关键时候就干出这样的事情。关键时候很好一故事，挺不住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这个事儿啊，我是有一个什么感触呢？我觉得我也想被双规，就是说呢，不是，我现在是觉得这个人需要一个独处的时间。有些时候这个贪官，你知道写洋洋万言的那个忏悔书啊，我不完全相信他是虚伪的。你知道为什么会出现他们反贪的人，就跟我讲为什么有时候会出现一个大干部咣当进去之后痛哭流涕，我对不起党，我对不起人民，哇家伙，那真心的简直就有点像那种西方跟那个神父忏悔啊。你知道你看哈，他当年是受过这个底子教育的，政治思想教育，洗过脑，共产主义啊这一套，他在脑子里，他在底有，但是那真叫一个误入尘网中啊，一去三十年，就是咱所谓金钱、女人、贪欲、诱惑。然后你想，他整天忙什么？他忙的没空一个人待着，明白吗？整天饭局啊、应付啊、这个受贿啊、贪钱呐、个摆平种种关系。真要有一旦把你关一小屋里一个人，反倒有了一个，就我就说独自面对自己。我就想想，我这些年来我弄贪那么多钱，可是我生活幸福吗？对吧？我养了一百多个情妇啊，八最高记录是一百多吗？140多个。对对，累死个，就是养那么多情妇，其实独个人一想的时候就知道这不是幸福啊，累死他。其实就是我觉得你说的就是，他如果有独处的时间，他会反思这些东西，也许就不会犯这么大的错误。就是官场啊，现在就弄得官员们都很忙，哎，没有时间重新反思一下理想，是吧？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，官场上有很多的风气，这个风气呢变成一种时尚，就是你没有情妇，你没面子。哎呦，你就说他们说还有一个窝案，说前几年吧，在武汉那边十几个法官一窝子出事儿了，出事儿了之后呢，说任命了一个新的院长，法院长叫周文轩，他就打蛇打七寸，就抓到点子上了，说这个我要特别跟干部们的老婆说一声啊，为了保护咱们这个党的纯洁，咱们这个啊，保护你们丈夫不犯错误，这个有的时候不妨发挥河东狮吼的声音，那时候刚看了那电影，那意思就是让你老婆得当母老虎，你得看住你老公，你说他会这么传达。但是就是这个周文轩呢，2006年也给遮进去了，说这家伙，我跟你讲，有些东西还可怕呢，那老婆没准还教唆你呢，说有个女孩你给陈书记带去啊，你把那谁谁叫上陪陈书记喝酒啊，对吧？你他有官场上有很多交易在里面，这看不见的。今天我在来的路上呢，我跟一个出租车司机聊天，北京的出租车出租车司机真的是，我觉得他们的见地真的很特别。我这边聊那个就贪污的事，他就说，你知道吗？这对我觉得这个是人性的弱点。我们现在这个市井老百姓在讲人家，说人家贪污什么什么什么东西，那是因为我们自己贪不着。如果我们贪得着的话，如果说现在面前你眼前有100个布袋在那儿，99个金银财宝跟美女在里面，只有一个是毒蛇，你拿不拿？
你会不会去碰这个运气？你99个的机会都是会让你一辈子不用工作，然后身边美女如云，只有一个会被毒蛇一咬。他说，如果是我，我估计也会拿。所以陈水扁都拿呀，对，要试一下，是吧？当初民进党能上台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他们就是拿国民党的贪污跟腐败来打击他们，打，终于把人打下台。他说，我们要建立一个清廉的政府。所以，哎，你说这事儿，我就又想起女人了。这个那天我听这个陈文茜讲啊，说马英九不是给他也是一个什么办公室什么特别费之类的，也是弄这个事儿吗？我听陈文茜这观点挺有意思，他说在台湾呢，男人就男性的这个选民，你很难改变他。就比如说我支持民进党，我支持国民党，你怎么宣传闹什么，这个倾向不大会改变。他说他们调查过，就不大会改变。唯一就是说要争取的主要是青年票和妇女票。而年轻人呢，现在年轻人不喜欢政治，没准那天睡过了就不投票了，这玩意儿没把握。所以就发现妇女啊很有意思，说现在争的主要是女人的票。而且比如说对于马英九来说，女人的心理啊她就不太一样。比如说你说她涉贪，对吧？好，你说她，你得适可而止。你要是忽悠的太狠了，女人的那种母性啊，同情心啊，就给搞起来了，说哎呀，小宝宝和小马哥是吧，给你折腾成这个样子，我们不落人了。对，他会想，其实他没有那么坏，你们为什么非要把他说那么坏？对，所以我也要支持他一下。对，我觉得马英九是一个比较特别的特例，因为他一直有一个那种最帅的市长的那个形象，所以很多女人会投他的票。但是你我就是我们撇开他做例子的话，我觉得妇女票的确是很重要的一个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多家庭妇女、职业妇女，他们可能有更多自己的想法，那些票源比较难抓。他们在公司上班的时候，基本上大家也都尽量不谈，不去讨论说大家政治倾向。但是妈妈呢，在家里面的时候，像我妈妈就参加了3个不同的社团，跳什么圆集舞的啦，什么在农会里面又干嘛干嘛，一下又出去有他有。你们那还有农会呢？当然有农会啊。咱们有农会吗？农会，我记得是当年中央咱们有农村，台湾还有农民的呀、有农会，当然有 啊，农会还有银行，农会都开银行，打土豪分田地吗？毛泽东那时候在井冈山那些在那个搞农会，那是国民政府同意的，是吗？怪不得国民政府继承了，是吧？对。那我妈基本上他们就在农会啊，在什么户政事务所那边搞活动干嘛的？也就是说呢，这你拉到一张票，拉到一个重要的人，说服力好的人的票。之后呢，他就会渐渐的小小的把那个种子散播出去，你这拉到一票就等于拉到几十票。哦，这咱说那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嘛。哎，我也发现哈，台湾的这个各大这个竞选总部啊，女的义工特别多。我妈就是其中一个。就那种50-60岁的哈，哎呀，在那儿弄个牌啊，弄个什么，这全是。我最近几个月回家，我都得去竞选总部把我妈绑架回来。所以今天的结论就是，不管是反贪问题还是两岸问题，都得靠女人挺住，是吧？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你说这种什么出卖朋友啊，或者是什么和这个大是大非之间的矛盾，我就想起一个什么事儿啊，就说当年你说咱讲起苏维埃嘛，当年这个所谓中央苏区一度存在这种肃反扩大化的这种问题，包括延安整风的时候也有一些扩大化的问题。我就发现呢，有一种就是过头的地方可以看到人类的某种心理。比方说啊，坦白大会你要交代的时候，那个场面就是嗨了，你知道吗？大家喊口号，他和别人必须交代，必须交代。你说是谁？好，说邓文涛，嘣一下，台下邓文涛刚才还喊口号，邓家就上。状态完全是都食用了海洛因的状态，可卡因，可卡因的那种状态。讲起来，习大妈不会这样子。习大妈。然后我跟你说，写这个社会关系表，你所有的社会关系，然后还要写。我那天还听说，当年有一招叫什么呢？小广播表，你必须得写。你听到过什么别人闲聊的时候说的对党不利的话？你说问题在于什么呢？专案组手里掌握着几句话，你要有一句话没写上去，你就是特务啊。于是你，哎呀，该写什么不该写什么。文革后来出现什么，最后变成啊，好像忏悔录，好家伙，犄角旮旯的事我全得写。但是这样的结果是什么？我还敢跟你聊天吗？
我还敢跟你说话吗？即便夫妻之间咱在床头上谈谈感受也不能随便说，谁知道你把我给出卖了。你看要经历过这样的洗礼，人的心理啊会变成什么样，确实挺有意思。这个是非常可怕，它一个 DNA 啊一直遗传到文革，甚至到改革开放。你发现现在为什么没有诚信，人跟人之间呢永远有一层大陆啊，就是说实话的少。为什么人可以没有道德，可以做假酒假药，哎等等，这些东西实际上都从那根儿上有根儿，有根儿的，它一定有根儿的。它跟这个中，因为这个过去的，你比如延安整风啊，什么肃反啊等等这些极左的这些东西，它不是中国传统文化，它是从这个，它很多都是从共产国际来的，甚至我觉得跟基督教什么有关系。它这个很可怕，你知道吧？你说真的，这有意，我就说这个贪官，我为什么说有些就像神父忏悔了，到最后好像这个审讯员成了他的心理医生了。挖了挖了80%的案情，他把他当神父了嘛？他想把他的罪恶感卸下来卸掉啊，他自己精神就可以放松嘛，对吧？广美也是被朋友出卖过，是吧？不是我我也出卖一个你的事儿，没有我可多仗义啊！当我被人批判的时候，我都没跟人说我跟你是好朋友。对啊，我也不跟别人说。这个我就觉得的确啊是有这个问题，就是说有的时候人呢经历一个大的这个就是转折事变，比如像你经历的厕所事件，你说对你的人生观是不是有影响呢？当然很大影响。影响是什么？不上厕所了。对，不太敢上。不是这样子吧，就是其实对人性真的画上一个很大的问号。怎么讲？就你说我是叫做什么单纯，嗯，单纯，但我就觉得我是个蠢，我就是个蠢字，真的，我就觉得太蠢了嘛。就是说我人家设了一个陷阱，你就往下跳，然后跳完了之后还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你看没有，在咱们的攻心攻势下，他这忏悔录的状态出现了，出现了，开始说了，再说，还有什么事儿？